嗨，小皮皮。啊！反正呢，我是要塞英雄之王，我得珍惜。嗨！不！阿甘快跑！我很美，来嘛！我爱盆栽，可以停了吗？不要挡我的路！什么啊？你照照镜子吧！天哪！我样子好糟，糟糕！别看我，我是个怪兽。为什么怪兽就要丑八怪？为什么？你看这丑陋的牙齿跟毛。好吧，我得采取行动。感觉真好。现在不要再哭了。什么？虫子在我的笑容上？幸好我有手指头。拜拜，小强。撒由那拉，虫子先生。我得把他们全数摆脱。对不起。不要啊！可是你不受欢迎了。至于你，我的家，汉娜，我会想念你的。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。反正呢，这个又恶又好黏哦。就是不下来。拿下来！我有一个点子，帮得上忙。来我这一边。洁牙时间到了。他终于派我上场了。这个好疗愈哦，嘿嘿。孩子，你得要更常用我嘛。快好了呢。对，常用会更好。现在呢，该做点邪恶的。拉拉放生活有够爆笑的啦。不好意思。胆小鬼。现在呢，用这个。耶！感觉好赞呢。真是好主意。全下来了，而且直接丢掉。我的诡异笑容好干净啊。我好美哦。什么？豆豆？我还在青春吗？为什么？这个我得用手了，这样会痛，不过很值得。疗愈又恶心了。怎么会长这么多？真是简单。哇，我的完美肌肤。这是什么啊？那是活的吗？来，跟我来。你好可爱哦。什么啊？拿掉啊！拿掉啊！你可恶的东西！真的很痛哎！我美丽的毛发。你竟敢把我的毛都……等等，这可能是个妙点子。来吧，秀出你的真本事！最后一些了。哇哦，这是我吗？我好美啊！瞧瞧这头秀发。哎呦喂，不是我的。没有人看到，对吧？对，而且完全的好了。肚子里有虫虫，又来了。不会吧？得把它们除掉。一只只慢慢来，我身体不能这样。虫好烂哦。我得全部逮到。去，你们走开。I'm just gonna shake it up。好了。哇哦！糟糕，我忘记虫子有多缓了。哎呦，我的
很面生，而且还很黏。哟，我看过更奇怪的。是粘胶吗？来看看。哇哦，好柔软哦，新肌肤。我有一个点子，把这些全都撕掉。抓到了，再一片，又一片，皮草配对。我想就这样了。哇哦，我也要金冬毛。这样好酷哦。哇哦，这是什么啊？完美的洋装。试穿看看。哇哦，好酷哦！我好美丽。少了什么东西？嗨，小可爱，拜拜。好黏呢。好凉。真清新。看看吧。哇哦，好多嘞！哎呦，这个在我脸上。这是什么啊？来看看啊！粉红布偶怪，是你啊！给我一点颜色，我会轻轻的。我的天哪，有用哎！我会是很棒的挤乳妹。好了，谢谢粉红布偶怪，休息一下。软绵绵小可爱，用粉红颜料把海绵沾湿。来吧，再把化妆品涂满我整张脸。好了，哇哦，完美颜色。什么啊？马桶红鹤。哇哦，你好可爱哦。等一下，你在噗噗吗？耶！你吃的什么啊？耶！别走啊！我们来检查你的噗噗。哇哦，这是什么啊？有点诡异。他的眼睛，怪怪的感觉。我要看。酷哎，这是我需要的。这些是什么怪东西啊？钥匙。哇哦，我知道怎么用了。来做我自己的蓝色布偶怪吧。酷哎，布偶怪，你好可爱。哇哦！这好漂亮哦。哇哦，这是什么啊？耶，我需要这个心。这是什么啊？哇哦，美丽双唇。让我亲吧，亲爱的 Timmy。我亲爱的Timmy，我等不及要见你了。我的头发该来换颜色了。这是空的。耶！哇哦，好缤纷！我全都要拿。我没事。来吧，我要把所有马桶清洁剂混成一色。看起来像我最爱的冰淇淋。大家最喜欢什么甜点呢？来留言吧。好了。哇哦，完美颜色，好粉红哦，正是我要的。来染头发吧。Oh my god，好刺激哦！
头发弄干看看。哇哦，完美粉红色！啊！哇哦，编发器！我需要派我的长手上场。嘿，找到目标，嘿嘿，到手，回妈咪身边，小可爱。哇哦，这要怎么用啊？哎呦，啊！等一下，把头发放进编发器。哇哦，有用哎！太棒了，很好看哦，就像头发触须。好了，来看看吧。哇哦，好酷哦！我的头发太美了。不，怎么不会固定呢？啊，我有想法了，我可以用这条可爱手链的铁丝。耶！我的发型快好了。我们把铁丝绕过辫子。酷！最后装饰。哇哦，我好美哦！完美发型。啊？什么？这是伸缩管束？奇怪。我拿一根。我们来盘长腿妈咪的发型。啊，不错看呢。哇哦，这个很适合我。哦，我来找你了 ，Timmy。I love you, baby。啊？我袜子上有个夸张的洞啊！我最好把它脱掉。等等，我可以用袜子做发带。我得把它剪掉。你会帮我吗，长腿？把剪刀拿给我，小脚丫。做得好。太棒了，谢谢，亲爱的。现在可以把袜子的松紧带剪掉。哇哦，好有弹性哦！用松紧带绑头发。哇哦，快好了！接下来呢？最后一步，我的服装，耶！来吧，小熊们，来做长腿妈咪的服装吧！哇哦，我可以用这件蓝裤子跟粉色洋装，很好，试穿看看吗？我的天哪，我好漂亮哦 ！Fly me to the moon。哦，我的 Timmy， 哇哦，你在这里啊！等一下，这手套不是 Timmy， 顺带一提。嗨，小家伙，我要拿你的噗噗。耶！粉粉，你真的需要改变饮食啦！耶！好啊，来把史莱姆噗噗装进手套。耶！幸好你们没有闻到。好了。哇哦，多柔软的手臂。最后装饰。酷！妈咪的长手好了。哎呀，手手抱歉，请把传单拿给我。亲爱的，谢谢。我可以去配对了。好多人哦！我喜欢这场派对呀！太棒了，是 Timmy。音乐赞哦！谢了兄弟，喜欢这场派对吗？耶 ！Timmy， 好酷啊 ！Timmy， 我累了，来点饮料吧。哇哦，谁碰我啊？抱歉。我好渴啊。我拿这个好了。到手，耶！啊，谁拿了我的杯子啊？这是什么啊？Timmy， 嗨
哦，装扮很酷哎！真的？你喜欢？是啊，我们去跳舞吧。好啊！哈哈，耶！哦，我可以抱你吗 ，Timmy？不要这么紧啊！抱歉。我爱你的手 ，Emily。谢谢。你们在等什么啊？亲下去啦！亲他！机会来了，我的爱，我们马上就会在一起了，该来好好变装亲亲娃娃喽。首先得画出嘴巴的轮廓。说实话，这让我想到小丑。完成。嘿，我有了，来选个完美颜色吧。耶，就是你了，一点也不意外。接着轻轻拍打。我为了爱什么都好，这需要点时间。哇哦，我超适合粉色，是不是？脸差不多好了。恐怖娃娃绝对无法抗拒我的棉花糖风格，是吧，先生？拿到你的嘴巴喽，谢了。该微笑了，这就当做参考资料，来开工吧。涂点红色口红来精神一下，是不是？至少大家都这样说。得小心画好，微笑可以让人变美，但有时也会唤醒内心的怪兽。完成！瞧这超赞的微笑。少了点东西。有了。我需要这些牙齿，来好好美白牙齿吧。看我为你使出黑暗魔法。如果你不知道，我可是美妆高手。看我用冷静的脑袋配绝佳的美妆技巧，画出尖锐的牙齿，还真有点痒，真的。有看到吗？开始成型了呢。现在最后一步，小心，恐怖的要来喽！以爱之名，我愿意横跨海洋，愿意勇敢屠龙，或者如果需要，我也可以把自己变成龙。瞧瞧我不会咬人的。好累哦。玩乐时间到，来开数吧，摄影师。这正是我要的。你可以说我对细节的眼光很敏锐。啾咪，文字游戏真是玩不腻。但现在你应该知道了，第二个眼睛也照做。我可不是在乱画，我对化妆可是认真的。瞧瞧这个，但还没完呢。闭上你的眼睛，手给我。教学时间。不，我不是说小狗，别眼睛瞪那么大了。瞧瞧我的眼睛，有4只呢。成果真赞，我超爱的。但福满，我需要你帮点忙。安啦，这次不是钞票。假睫毛能凸显出眼睛，堪称完美。这让我想到了件事。得多来点粉色，使出蛮力吧 ，Roxy。美发喷雾。Boom！ 游戏时间。真的，我整个变超凶狠，真该把履历寄给怪兽公司。看我的魅力，完全是时尚大片，完美。接着是发型，绑上发圈，像这样。好不。但还有些得处理，我可以好好改善它。天哪，希望他不会把这个用在我身上。恐怖娃娃在想啥呢？
他知道我是他未来的老婆吗？这个我还没同意呢。完成了。你最好坐下，因为这会让你震撼的不要不要的。赞呢！哦，该来添加点配件了。但根据这部影片的 DIY 精神，我得自己做。奶奶若看到，肯定会感动。别绕到头晕啊！我剪，不是跟你说话了，编辑。这边穿过去，然后绑起来，赞哦。接着最后一剪，做得好 ，Roxy， 这正是我要的。来数一数，你得承认这造型超酷的。完成，超滑顺的啦。接着看我的魔术 ，boom！ 哇哦，及时耳环，这才是怪兽魔法嘛！我看起来如何？这是反问了。我知道我正爆了。最后一步，看好我的手啊，不然你可会错过的。现在我好了。哦，是他。放松，亲亲娃娃，我可以的。哈，嘿，大毛怪，我准备了许多惊喜给你哦。啊，亲亲，你回来了吧？我不需要你了。嘿，我看到你在看了。嘿，恐怖娃娃。真高兴你回来了呀！我来。谢了。亲亲娃娃。开车小心了，老兄。哦天哪，是你！你不是亲亲娃娃，你是人类。恐怖娃娃，真是惨烈大失误。这啥？哦，小可怜，我来帮你吧。我们到了，现在来仔细看看。灯，听诊器。原来我需要一些设备，助理。这比我想的还要严重。我们得准备开刀。首先，我需要口罩跟手套，非常好。我们来找对的工具。这个我用不到。镊子正是我需要的。我们把你身上的虫子都去掉。蜘蛛，走吧，这里没人欢迎你。好多哦。希望这是最后一只了。那是豆豆吗？把脓都挤出来，挤呀挤。Kissy Missy， 你撑着点。为了美，你得坚强。只要再挤一点点。不知道这是什么气味？好臭哦！随便啦，把你转过来吧。这边还有好多要处理哦。这可不妙。刀子，我们这边得挖深一点。这是我想的东西吗？蜘蛛，又你，怎么一回事？这是你的大脑？还是该说本来的大脑？无需担心，我们会用全新的大脑替换。就这样，做得好。你运气好，我都自己缝衣服。我只需要一根针，把你缝起来吧。头看起来会跟新的一样。再缝几针，再来，很好。我们快好了，再检查一次你的心跳吧。好啊。健康又强壮了。
个臭味我们处理一下。去美容院，小星星别担心，我会让你干干净净的。亲爱的，放松。要用什么帮你洗澡呢？耶，红鹤水最棒了。我们到处都需要红鹤水。太棒了，谢谢你，亲爱的红鹤。刷理时间，好了，把脏脏都刷掉。这样不行，太脏了。我们需要更大的工具。哇哦，目眩神迷。误会杯了，来洗吧。来，这还差不多。脸也要洗一洗，再把你补好。哦耶！开心的 Kiss Missy。哦，什么？黄牙？你的美容洁白笑容怎么了？这得马上处理。你得学会刷牙 ，Kiss Missy。淑女不能这样子。有人吃糖果哈，全都刷一轮。检查。哦，有力，好多了。我绝不会再用这一把了。做脸，你待在这里放松，我来按摩你美丽的脸，加强效果。在美妙的小黄瓜协助下，很快就容光焕发了。等的时候顺便犒劳自己一下。1、2、3，时间到！哇哦，感觉好赞！现在呢，换你，女王陛下。哦，哇哦，放松吧 ，Kissy。该把面膜拿下来，让你离开澡缸了。哦，你太湿了，可怜的 Kissy。别担心，我很清楚怎么做。躺这边，我帮你吹干。没什么比舒适温暖的风更赞的了。手已经有光芒了，现在只要轻轻梳毛。我爱你的粉红色，也许下次我头发也染这个颜色。这边再梳一下，然后，哇哦，你好美哦，比我想的简单多了。值得休息一下。看着你让我有个想法，你跟我想的一样吗？魔术箱，给我好料吧。这个有可爱。哦，什么？怎么会有这么多洞啊？随便啦，里面还有什么？哇哦，这件洋装好可爱哦！有这件美丽的洋装，你就会跟公主一样。万岁！我像玛丽莲梦露。对啊，你好可爱哦！这件你也试试看。哦，美丽动人。可是我爱困了。哦，我懂。睡衣好吗？舒舒服服的，我可以好好睡一下了。真可爱。嘘，我的 Kiss Miss 在睡觉，你一定累坏了。轻轻的帮你盖盖好，睡吧睡。哦，我也好累哦，我跟你一起打个盹。早安，终于我又长大了。糟糕，发生什么事？请别伤害我！不，拜托不要！我来吧。请不要！啊，你在抱我吗？哦 ，Kiss Missy， 我好爱你哦！你是我的闺蜜，跟我来。当然，来这边。哪里啊？跟我来。好啊，有条秘密通道。哇哦，这是哪里？我房间啊。看起来真糟，好多东西要处理。
我们从这堆箱子开始。你还好吗？这是什么啊？我知道可以用这个做什么了。假如把一片放这里，然后是其他的，我们可以做彩色地板。最后一片，轻轻推一下就好了，真是美呆了。Kissy Missy， 来跟我一起做。我好爱哦！哇哦，好软啊！我可以永远待在这里。我们还有什么呢？这些手好大，我可以当怪兽哎！哇哦，我是大怪兽，我要来吃掉 Kissy Missy！ 哈哈，我来抓你了！正中！大怪兽接招！哇哦，我有个想法，我们可以用手帮房间上色。哇哦 ，Kissy Missy， 你来看看。我喜欢。我来好吗？好漂亮哦！我们合作无间哎。Kissy Missy， 等等，不！哎呀！我们现在要怎么用这些箱子啊？也许，假如好好的画，我喜欢橘色，很棒的颜色选择。哇哦 ，Kissy Missy 做得好，就说我们合作无间吧。来点蓝色如何？快好了，只剩一点点，完美。看看这些颜色，还少了什么呢？字母，只要一点小魔术，字母好了。Missy 的 M， 放这边，这个这一边，跟这一边，太棒了 ！Kissy Missy， 你过来看看，这是我的名字哎！我好爱！耶！哦耶！哇哦，你看，我好脏哦！我马上回来。抬腿，把这个拿掉。我有个新点子，我可以用抱枕。就这样，这个会很好用。我可以的，稍微推一下。很有趣。我还能用什么呢？啊哈，手套，正是我需要的。我能把它们接起来，用我可爱的蓝色发圈。太棒了！看看这个有多酷！哇哦！耶！好到没话说。多做一点，再多，再多，还要多。这样就像 Kissy Missy 的床了。你好，加上最后一个。哇哦，这样好可爱哦！我可以跟手手玩一整天。击掌！你好好笑哦，跟所有手手击掌。你画了这个，嘿嘿嘿，很美妙吧？现在得加上眼睛。哒啦！哇哦 ，Kissy Missy 枕头放在这里吧。Kissy Missy， 这块给你。好，谢谢。来自拍吧。这吸管不能用。Kissy Missy， 住手！冷静，等
像吸管可以用。我想我有办法了，稍微剪一剪，再来点粘胶，把它们粘在一起。好，我觉得角度正确，但还是再检查一下。完美。好了，把你放在墙上吧。很好看哎，那里面能放什么呢？哦，有了。只要把照片都拿出来。哦，哇哦，这张好可爱哦！把这张放在这边，这张这边。哦，这张多漂亮哦！闺蜜墙，好漂亮哦 ！Kiss Missy 会很爱的，真不可思议！哦，我的房子超漂亮！哦耶！